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妹，今天为小伙伴们带来一部丈夫意外去世，妻子买来机器人代替他的电影《马上回来》。海莉为他们的家庭默默付出，虽然丈夫纳尔毫不关心，只顾着自娱自乐，但海莉心中却是无比的幸福。这天，海莉需要工作，只好让纳尔去归还租来的车子，可直到傍晚也没见他回来。打电话询问租车公司，对方说纳尔不曾来过。就在这时，门外响起了警车的声音，海莉预感自己心中的不安似乎得到了证实。葬礼这天，海莉的好友萨拉出于关心的角度，给海莉推荐了一款可以模仿纳尔人物性格方面的聊天软件，并说自己的丈夫离世就是用的这款软件度过悲伤期。海莉心中十分烦躁，把萨拉痛斥一顿。晚上，她看到萨拉居然给自己注册好了，立马打电话把她斥责一顿。几天后，海莉发现自己怀孕了，孤独无助的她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打开虚拟软件和纳尔聊天，把自己怀孕的事情告诉他。不曾想对方的说话模式和真的纳尔一模一样，海莉想要听纳尔说话，对方让她把有关纳尔的视频资料输入进去，几分钟后模仿纳尔的电话就打了过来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海莉一刻也不愿挂断电话，做完孕检出来穿衣服时不小心把手机摔坏，听不到纳尔的声音，她开始变得焦躁紧张。对方给海莉推荐一款更高级的服务，就是模拟真人陪伴在她的身边。海莉收到东西后，按照说明书的指导很快就组装好了。许久未见丈夫的海莉喜极而泣，海莉看着他说，纳尔的身上有颗痣，虚拟的纳尔立马就变了出来。晚上两人睡在一起，风雨过后，海莉发现纳尔睡觉时睁着眼睛也不打呼噜，这和真正的纳尔完全不一样。生气的海莉让纳尔滚，纳尔很听话，准备走出房间，海莉又不高兴了。真正的纳尔是会和他争吵，不会对自己这么言听计从。早上，海莉看到纳尔在楼下站着，才知道他只能在海莉周围的25米以内活动。海莉带着他来到海边，命令他跳下去。纳尔毫不犹豫地准备执行命令。海莉咆哮道：“纳尔非常爱惜自己的生命，根本不会跳的。”纳尔转脸表现出一副贪生怕死的模样，海莉看着感觉自己的心要爆炸了。多年后，海莉的女儿已经长大，纳尔则被她一直锁在楼上，海莉只允许女儿在周末或者一些重要的日子才能上去看她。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，失去就是永远的失去了，模仿的再像也只是模仿而已。喜欢的不要忘记关注转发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